看前面这个天，刚才10分钟之前还是狂风暴雨大作，现在虽然晴了，但是稍微有点风。希望老天爷给我1个小时，让我把这个6000步走完。看，蓝天、白云、黑云交织在一起，这边是黑蒙蒙、灰蒙蒙的。我看天气预报说还会下雨嘛，希望给我一小会儿，然后我可以走一走，然后把这个今天是6000步的第52天，希望能完成今天的任务。